嘉义朴子民众昨天晚上被一场突如其来的大风雨给吓坏了。民众说，不到1分钟时间，突然刮风又下豪雨，风雨大到像台风。而嘉义气象站说，当时刚好锋面通过，嘉义市超过大雨标准，在朴子市刮起8级的阵风，就像轻度台风的程度。微风19秒好几张。监视器画面清楚看到，吹来一阵风，接下来大变天，雨就像从天上用到的，都快看不到画面。瞬间，敢若风台无？对啊，哇，这比风台较大，你看那个车棚啊。从原本的没有风雨，1分钟内突然变成狂风，加上滂沱大雨，甚至连车棚都快被吹倒。13号晚间9点多，天气出现变化，眼前景象让民众看傻眼。还不到1分钟就来了，瞬间豪雨，真的第一次见到。那个时间大概持续了半个多小时。那个时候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市区是不是也应该会？我应该会积水，因为下得很大。天气的骤然变化，让嘉义民众直呼住了好几年还是第一次看过。但嘉义气象站表示，这是锋面通过造成的。锋面通过台湾地区，所以昨天晚上雨有大一点，像我们嘉义就有超过那个大雨的标准。那另外在朴子那边，因为锋面通过有阵风，大概有8级的阵风。那就有一点像轻度台风那种风的啦。气象站强调，这只是短暂现象，接下来锋面会逐渐远离台湾，天气也会一天比一天更好。民视新闻郑荣文，嘉义报道。